如果知道的小伙伴应该都知道，我老破吹了，Find N、Find N2 都用过，微博的图还老带着 X6 Pro 的水印，好多小伙伴都发现了，搞得我有时候还要把这个水印专门去掉。Find N3 总算是到手了，不过和我想象中也不太一样了。一直来说啊，Find N 系列或者说 Find 系列都是很有个性的机子，初代 N 这个造型一发布，就和别的机子都不一样。N3 很明显变成了市场的形状，但是用了以后，我又发现这台机子上的思考一点儿也没变少，甚至我还会觉得有点可惜。这么深入的思考，很有可能会被埋没在这个不够轻薄的机身下。先从外观来说，这代 N3 的镜头设计应该是继 Mate X3 和 X5 之后另一个让我大受震撼的设计。本来这种大小在直板机上面都已经很夸张了，它那小一点点的折叠屏上面直接占据半壁江山。不过这个装饰盖板的设计倒是非常有质感，尤其是旁边这个闪光灯有点意思，别人一看就会想问，你这个手机拍照是不是很厉害呀？直直的边框再加上巨大的摄像头，你起个名 X7 Pro 折叠版我都是服气的。手感确实没有办法和最薄的那俩相比啊，但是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夸张。其实可以说，在硬件上面，这台 N 给我唯一的惊喜可能就是这个家人们的3段式开关。厚度并没有赶上潮流，也没有偷视觉厚度，接近250克的重量不算重，但也说不出轻薄俩字，甚至还没有加上无线充。我说都这个厚度了，真不差一个线圈吧？但是即使是硬件上有这样那样的遗憾，我用起来之后 N3 还真没有让我失望，真不愧是你妹子。那这次我们先从系统说起吧。之前我做横屏的时候纠结过一个问题啊，折叠屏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如果展开之后的屏幕只是块稍微大一点的手机屏幕，打开应用只是拉伸拉伸拉伸，真的是高效的方式吗？针对这个问题 ，OPPO 给的答案是重做。听起来简单啊，但是这次重做的质量是真不一般。举个例子啊，在小屏上面，一个最基本的设计逻辑是用底部作为切换菜单，在小屏上面确实没有什么毛病，这个地方就是最容易摸到的。但是放到折叠屏上面以后，如果还是简单的把它拉伸，那用起来就变成这样了。而且折叠屏宽了1倍的屏幕还被白白浪费了，甚至有些界面，比如说通话，这么大个屏幕居然只能显示一个拨号和2条记录，肯定是不合理的。不过解决办法要说起来也很简单，甚至大家早就已经见过了，电脑里面的侧边栏就是最好的方式。我拿相册举个例子啊 ，N3 的相册把菜单栏从底部挪到了左边，右边也留够了足够的空间给操作。如果想要更大一些，也可以收起来侧边栏。甚至 OPPO 还多想了一层，点一下设置，竟然是以一个类小窗的方式弹出来的。这个就很有意思了。小伙伴们知不知道过门效应？总之就是穿过一扇门之后，你就有概率直接被记忆清空。其实这个设计并不是为了操作多方便啊，而是尽可能的减少打断思维的可能性。不过这个还只是开胃菜，这次真正的重头戏是应用分屏。以往我用分屏都是在考虑怎么样才能有更高的自由度啦，怎么样把更多的应用塞进来啦。但是真塞进来以后，好，本来还能用一个，现在仨都图一乐了。咱们来看一下 N3 它是怎么用的啊。首先我们在这个任务栏里面拖一个应用出来，它这样子就是一个双分屏，然后再拖一个出来，它就显示可以多分屏。这个就直接飞出去了，怎么回事呢？你看我这样拖一下，它又回来了。这3个窗口都是原始的大小，没有一个应用的生存空间被压缩了。它还有更离谱的，你看我4指一捏，它就能看到完整的虚拟桌面的全貌。这个时候呢，每一个应用都是可以单独操作的。这个思路是不是一下子就打开了？但是这还没完啊，继续看，4指一放，回到大图，然后点这里放大窗口，它就变成了完整的全屏视图。滑动一下，还是能看到其他的应用，它是依然没有被压缩的。这个时候呢，这个虚拟桌面就是长这样的。你以为这就完事儿了？再继续。现在打开一个视频，这时候我觉得它很小，怎么办呢？再点一下全屏，它就会自动把其他的应用给挤开。这适配可以说是我现在见过最有想法的。什么？屏幕小，那就推到屏幕外面。甚至如果是2分屏，拖一下放大，它也不会挤压到另一个应用，而是会直接推出去。别看屏幕那一块好像看不见，但是因为它们是连贯的，思路并不会被打断，像是拖放这些操作也不会被打断，非常的细节。第3方应用的支持也是能上全上，微博的大屏模式。微信不但适配，还比别人多了一个小把手。网易云也支持全停，
B 站悬停模式还能把界面挪到下面来操作。就算以折叠屏系统出厂即灰烬的原则来看，这种支持覆盖率也绝对算好用了。聊影像之前，我想单独聊一个小细节。N3这次前2代那种不用旋转的设计，改成了上下的扬声器。要听立体声的话，和别家一样需要旋转，有点可惜。但是用过折叠屏的小伙伴应该都有感受到，现在绝大多数的折叠屏扬声器都在非摄像头的那一侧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如果要看视频的话，要么选择握着摄像头露出扬声器，要么握着扬声器露出摄像头。所以它的卡牌除了有人物的数据，咋用咋难受。但 N3直接把扬声器放在了摄像头这一侧，甚至为此他们还得多塞一个扬声器来当听筒。但最后的效果就是看视频的时候，扬声器根本不会被挡住，也不用握着摄像头。次战斗可以出战2个宝可梦。这个细节不知道你吃不吃，我是非常吃这一套的。好，该说说相机了，这也算是这一代最明显的升级了。这代用了一个非常新的传感器，叫折叠像素传感器。反正直接看结果啊，先跟现在的折叠屏比一比吧。好吧，那我们直接来小米13 Ultra。这个新的传感器确实有点东西啊，在大部分场景下，甚至非极限夜景下，色彩、解析力都能和1英寸旗舰保持非常微小的差距。但是大家也别有什么特别的期待啊，在折叠屏里面它确实是很不错，但是跟现在这些1英寸怪兽相比，暂时还占不到什么便宜哦。用的这几天确实也遇到了一些小问题，比如遇到大光比的情况也会偏暗，夜景模式不舍得开太长的时间，甚至比1英寸的机子还要短1倍，有时候还会出现一点虚焦的状况。不过好在能看出来传感器的底子是真的很不错。根据我之前用 X6 Pro 的经验，大概率后续的影像还会狠狠的优化几波。我用的这几天就推了一次固件来优化成像，甚至这个新的算法锐化痕迹很少，说不定还会反向普及到直板机旗舰上呢。另外2颗摄像头也没有什么明显的短板，甚至这个长焦镜头还可以拍一定的微距。OK， 聊到这里已经差不多了。怎么说呢？我喜欢折叠屏的这个品类，也和几年前一样，因为新兴所以有趣。这台机子在硬件上并没有那么次时代，4805毫安的电池不大，11.7毫米的厚度也不薄。不过它也是这段时间来为体验思考的非常深入的产品。可惜这些无关紧要的小点，对于很多人来说可能不是重点。希望把这些体验的细节分享出来，能吸引到一些和我一样喜欢感受产品温度的小伙伴吧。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这期视频还有点意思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、3连关注哦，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那么我是千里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